他不是说在家里他去出去给你买饭吗？买完饭回来你不在了吗？我在家里，他买饭买了好久，等着无聊我就出去了。哎，你们俩这恋爱谈的哈，为啥还要谈啊？喜欢他呀。好吧，还有别的矛盾吗？他不是刚说我小题大做吗？你说我那些好，我就认了吧，是吧？那你说如果说割阑尾，那不是小病吧？我平常就说一个打吊针都痛的人，身上动刀子的事情我肯定还是怕不，我就想着我千万不要一个人去做手术，结果我还就真就是一个人去做手术。他就那天出差，做完手术第二天在医院病房给他打电话，我在那哭啊，他在那边要做声不做声的，我旁边那个病床上的人都看不下去了，就说妹子啊，这个男生要不得，主要就是那件事就像压死骆驼最后一根稻草一样，反正我就想通了，我就觉得我还是跟他分手吧，我就觉得跟他在一起就没什么意义。我呆呆的问一句啊，你爸妈呢？我没跟我爸妈说呀。为什么阑尾手术不跟爸妈说呢？因为本来我就是没在我家那边工作嘛，跟家里人不都报喜不报忧的嘛。你这手术的签字是谁签的呀？我一个玩得好的朋友。那就是他照顾你好了。他，所以我就说嘛，哎，是真要出差是吗？是真要出差，他那阑尾挺突然的。难道这种事情我还要等着你什么提前安排好呀？我觉得这都是借口，我就觉得，反正就好像那种哦，知道我要跟他分手了，下军令状了，然后他就过来各种讨好我呀，然后。所以那你来是干嘛呢？你其实是带着还是希望他改变的想法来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并不是想真跟他分，是不是？就在这段情感里，你最舍不得他什么？其实说白了，还不就是我们俩，就是确实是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也是从学校出来的，就觉得这个感情还是挺纯的。然后，就是其实，就是反正就是还是舍不得，就在一起这么久。是什么呢？就我那句话已经压在这个胸口压了好久了。不是你们俩还在一起干嘛呀？你看啊，日常生活里面没沟通，争吵，玩闹，他觉得你不尊重他，不理解他，你觉得他不关心你。谁稍微在生活里出现个状况，就找不到另外一个人，对吧？所有的事情都不能达成一个共识。结果两个人还口口声声地说我们这个感情很纯，纯在哪儿了？我也没看出来啊。我你们俩为什么还留着这段感情？哎呀，我们这么长的时间了嘛，时间长就是留一段感情的原因吗？丘比特问卷。我问你啊，那天他丢包的那个时候，你手里拿着大包小包是吧？他手里拿的什么？他就拿了自己手机，所以我就觉得我拿了那么多东西，包丢了也不全是我的错啊。然后他还怪你，他明摆着他欺负你啊。我知道他欺负我。你愿意被他欺负，对吧？你俩现在的状态就是周瑜打黄盖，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这就是你们两个一贯的这种相处和交流的模式。女孩，我觉得今天是来分手的。当一个人想要转身离开的时候，你做什么都是错，你做什么都是给他要离开你的理由。人家工作，一般的女孩对于他说没有第一时间来到你现场陪你，然后啊马上下班以后给你送吃的这个事儿，啊我听了好感动。我男朋友下了班第一时间就带了汤水，带了饭菜给我做的，来医院看我。那还要怎样？作为男生能不能有点骨气，让我看到一点男子汉的气概，好像也够呛。我就送你一句话最后好吗？走不进的世界咱就别硬挤了，转身离开，不要为难了别人，也作践了自己。祝你们幸福，谢谢。谢谢左岩老师。